好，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南投信义乡的葡萄种真多，进前每仔雨落煞，了后天气来反热，引发着落菌病。为着要来维护着品质，农民只好把这个葡萄园拢甲拍掉，重新过来种，损失惨重。农民带工人来甲买着落菌病葡萄拢加掉，算算的已经到有占地2公顷的葡萄园，农民会当讲是损失惨重。受损就是因为雨水太多，太多的话，它的细菌侵入就比较严重。雨季的关系哈，那下了1个礼拜以后，那前后的农灾的损失啊，将近有3-4成，入菌病所产生的黑豆。因为一直落雨，葡萄较会去买到落菌病。信义乡公所的农业观光课嘛，专工来了解葡萄受损的情形。因为这一次的灾害来的主要采食是病菌，那可能在天然灾害这一部分，它就还是没有办法开设去补助。因为专家认为，这无算是天灾，农民嘛无法度申请灾害补助，损失干那会当自行去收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